好，那么捐款到底怎么回事？大家都很高兴啊，说哇，这个捐款有史以来没有一天募这么多的钱，24小时募最多。我们看一下。 Please welcome the next Vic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Senator J.D. Vance. 在俄亥俄州的造势活动上，川普副手范斯炮火四射。 Somebody brought over their phone and showed me the news that Joe Biden had announced he was dropping out of this race. And look, I don't like Joe Biden, and I don't like his policies. 范斯大力炮轰拜登退选是半途而废，再将矛头指向贺锦丽，说他比拜登更糟糕。 Now, history will remember Joe Biden as not just a quitter, which he is, but one of the worst presidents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But my friends, Kamala Harris is a million times worse. 造势活动上的俄亥俄州参议员不仅大喊要支持者一起战斗，甚至出言恐吓，如果共和党输了，将爆发内战。 I'm afraid if we lose this one, it's going to take a civil war to save the country. 虽然川普认为贺锦丽更容易击败，但却被翻出2011年还是商人的他，曾经捐款$5000给当时担任加州检察长的贺锦丽。支票影本被民主党议员放上 X 平台讽刺。是怎么看？ 我觉得从这个美国大选到目前的发展的状态，其实可以从他们的大选的这个撤换，或者是他主动的退党，看出几个民主党内的。 可以说是这种危机哦。拜登的表现虽然在大选的当中一直有很多的这个奇怪的表现出现，但是他们并没有很快的去做一些止血，而是到你看川普遭受到枪击，或者是他这个有生病等等的状况之后，才摧枯拉朽似的，然后最后。 促成了这样子的结果，所以可以看得出来，民主党内的一个决策机制似乎还是相对混乱的。那我们再看接下来，恐怕就是一个到底是一个团结的民主党来对抗。 川普，或者是一个分裂的民主党。那更进一步来看，到底是一个团结的美国，或者是一个分裂的美国？为什么会这么说？因为贺锦丽呢，她在担任副总统的期间，其实被拜登赋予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就是管制边界的危机。可是这个边界的危机在过去并没有做得非常的好，也就是说，它还是有一些执政的包袱的。那这个执政包袱它如何因应呢？我们都看到了，川普他在18号被提名的演说当中，他最被人聚焦，而且当场最获好评，欢呼声。 最大的就是说，要关闭边界，而且要驱逐所有的非法的移民。那从这个大选当中，我们现在就进一步来看，到底未来民主党会更团结，还是更分裂？里面有更多的杂音，这股气势有没有办法延续下去？这当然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第二个重要指标是贺锦丽，她是一个移民之女，同时呢，她的这个身份背景又非常的多元，有没有可能用更加多元、开放、包容的方式去抵抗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排他的？我们也看到范斯嘛，他最近的这个演说当中，其实也是攻击性，跟川普一样，攻击性非常的强。他们两个其实没有互补的角色，两个都是非常侵略性的。那到底有没有可能是一个过去我们向往的美国，这种美国梦，多元的、开放的、包容的，还是趋近于比较排他主义这样子的？两个的对抗，到底是谁胜出？我相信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察指标。美国这个移民政策真是很，共和党跟民主党差非常远。对，民主党就主张开放，哦。 然后呢？为什么呢？他们有些移民将来做他的票，共和党就是不行，抢了我们的工作等等哈。所以川普是要盖墙。川普上次过去4年也的确盖了墙，在他总统任期之内。那我听说现在每年几万人这样往美国涌哈。他们说只要到了德州边界，说我寻求政治庇护，你就可以在美国哎，而且要给你钱呐，要照顾你的生活，给你住旅馆呐，给你零花钱呐。那因为太多人要去申请政治庇护了。 所以听说光这个 process 就好几年才有结果，那这几年你就在美国嘛，对不对？然后你可能趁机快听证的时候跑了这样哦，所以美国现在一塌糊涂。然后这些德州州长是共和党嘛，他们怎么办呢？他们很气啊，他就你来以后呢，我不能让你进来啊，这是 federal 联邦啊，就把你都送到巴士，然后都运到纽约。巴士运到就民主党这几州，你们赞成开放对，就把他们放下来，就你们去收留吧。所以这个一个美国的搞是什么鬼？这一塌糊涂哈！他们的移民政策是这个相当重大的这个分歧了哈。来，伟汉，现在距离美国总统选举还106天呢、好，因为今年的11月5号嘛，但是呢，106天它会有很多变化。1个月前，不到1个月了哈，6月27号的时候 ，CNN 的那一场辩论会，我们节目那时候张就有讲嘛，怎么会辩论成这样？不到1个月，已经完全猪羊变色了。刚刚我看到那个就范斯在讲这个贺锦丽，讲成这么的夸张了就说拜登是美国有史以来最烂的总统。
贺锦丽是他的副总统，比他烂100万倍。那这个话是代表什么意义呢？如果拜登都已经这么烂了，他的副手还比他烂100万倍，那你跟你的这个川普老大哥2个人还需要同时这样密集在攻击他吗？如果你根本就不在乎他的话，对不对 ？Michael Jordan 是不会跑到我们新生公园去找 Air Jordan 去那边单挑的啦，不会的。那2件比较客观的，大家可以去看哦，就是第一个，贺锦丽其实在拜登一路这样走来的时候，大家在看待贺锦丽的时候，对他的评价没有很坏，但没有说非常亮眼嘛，说这是一个非常这个就是优秀的副总统，评价没有那么的高，表现也没有那么亮眼的状况之下的时候，现在目前看起来，拜登支持他，然后裴洛西支持他的时候，捐款进来了。刚刚看到最新的民调，跟川普是差1%，所以这叫客观事实。所以民调虽然是落后，但没有想象中差那么多。那从捐款这个事情来看的话，民主党的支持者先前看到了辩论会，看到了这个川普中枪之后，他可能真的觉得大势已去了。那现在他们看到了破口，所以他们愿意把他们的捐款放出来的这个力量会延续下去。所以简单讲了哈，现在目前看起来哈，因为川普他因为在上个礼拜被认为几乎已经当选，所以他的很多的这些政见也会被严格的检视，因为他有可能当嘛。那这样状况之下的时候，对他来讲，他的那个领先的那个状态，反而会因为贺锦丽的投入之后，反而更拉近了。我不认为说现在已经完全看得出来谁一定输了，只是贺锦丽他现在目前才，观众朋友，我们现在录影时间离那个拜登宣布退选只有30个小时而已，才短短的30几个小时，2天不到的时间的时候，贺锦丽已经他民调都已经看起来跟川普这么的接近，我觉得后续的这个表现跟状况还很难说。选举这种东西真的很难说了哈。拜登那个时候他的测试有人跟他讲说不要跟川普辩论，那他不辩很难看啊，因为美国通常要辩3次啊，那已经变成2次了，他们就想出一招，我提前辩。以前辩论大概是9月、10月才辩的啦，11月选嘛，6月辩，从来没有这么早过，还没有提名呢。还没有提名就开始辩，拜登的打算是说，就算我辩不好，离选举还4、5个月嘛，我还可以弥补啊。没想到一辩糟了以后，他就有那么长时间把他逼退了。大家想想看，如果没有辩论，就是按照正常状况走到8月，民主党开大会了，拜登也被提名嘛，因为事先也不会什么太大不贼嘛。提名以后怎么换人啊？然后呢，辩论是9月、10月，那就算是不贼，你怎么换人啊？所以很多事情就是说，他原来规划了6月是想要救他，这辩论不好，就没有想到变成他致命伤，好吧？布林肯跟奥斯汀2个都到印太去了，开始出动了哈，巩固盟友，就是他跟大家放心我们这个政策会继续哈，因为大家都很怕日本，现在更怕，日本是不是压在这个拜登身上？到时候川普一来，所有的国际组织通通不要了哈。东协外长会议，布林肯跟王毅谈台海、南海议题，又见面了然后呢，这个拜登任期剩半年，共和党现在叫他下台，我认为他不会下的了。我剩下半年，我下什么台？学者说，这个跛压阶段呢，可能重心会转到外交，因为拜登本来就是专门外交，在参议院的时候，他主要是外交委员会嘛另外呢，中国跟菲律宾现在大家也在看风向了菲律宾也开始转向了也不能都靠美国了，靠美国靠了半天。美国有没有真的来帮我？所以他们是要共管海上分歧，南海要降温不要再冲突了而且呢，达成临时性安排，推动南海局势降温那另外呢，这个日经说，拜登退选不是最糟的，最糟是中国跟俄国趁美国混乱，改变世界的秩序那美国国防部副部长警告中国跟俄罗斯，你们2个军事合作要小心。我们有一个新北极战略那另外当然刚刚有一个新的新闻，就是说台湾跟大陆那明天他们要大概要碰面，在金门签署协商共识，就是我们要把那个遗体还给人家，人家要把移民还给我们，总是也是一件好事，表示说至少有一个进展了有一个进展来，方兄怎么看？菲律宾这个事情其实蛮有趣的这也值得台湾去学。然后中国大陆跟菲律宾对峙的这么厉害，我们只看到他们对峙非常强硬的一面，没有看到双方也有用那种柔和的一面去处理这个问题。黄岩岛，中国大陆拿回来10几年了，中国大陆最厉害就是抽沙造岛嘛。请问你，他黄岩岛有没有抽沙去造那个岛？完全没有动。
他完全没有动，因为他知道动这个东西，以他的战略位置动这个东西会触犯太多的国家，不仅是美国，东南亚就会出动。那菲律宾呢，原来也有美国做后盾，就跟中国大陆来硬的。等到双方真的是小型的肢体冲突，那个就菲律宾一位断手，连手指头都断了一只啊，他发现中国大陆是来硬的，是来真的。这个马可斯这个总统马上说，这个我们跟中国大陆之间，其实我们可以用比较和平的方式来处理问题，马上就向后退了。所以我一直认为说，其实最危险的地方，台海的情况可能比南海还要更复杂。就某点来讲，那美国的确现在多数的政治人物，包括他们的战略研究的人员，都认为，美国应该把更多注意力摆放在这个亚太地区、印太地区，因为这个经济上这个是欣欣向荣的一个地区。那个欧洲已经发展到一个几乎停滞的一个状态，而且乌克兰战争这样在进行，他们那边经济的活动就受到很大的干扰。而且最重要一件事，他们觉得中国大陆是比俄罗斯还要强大很多，还要可怕很多，因为中国大陆不仅人口多，而且它的经济的潜力比俄罗斯要大非常多，所以他们觉得要及早到印太地区来部署。最重要的原因就是说，想争取这些国家的支持，共同来对付这个中国大陆。所以不管谁当选总统，美国我都会把重心，我就会放在亚太。毕竟欧洲有一个欧洲这个 EU 嘛，有一个欧盟，北约有一个欧盟，你北约美国还可以去影响它。你说欧盟你怎么去影响它？欧盟真正的老大就是德国加法国嘛，连英国都已经离开了嘛。所以美国坦白讲，在欧洲可以做的事，其实是非常有限的。可是亚太地区呢，它可以在这地方做很多事来促进它的国家利益。所以我们要看出这样的一个倾向。我要再回头讲啊，就是说，我是看到民进党政府是只有往前走来硬的，比较没有如何面，因为他觉得这是很没面子的事嘛。有美国支持，甚至有日本支持，我民进党我干嘛？对不对？努力向前走，我有什么好怕中国大陆了？可是你去看看这些国家做法，而且在中国大陆跟菲律宾来硬的肢体冲突的时候，美国军舰并没有过去有任何的支援呢，美国并没有讲任何的狠话，美国军舰还悄悄的向后退哎，所以你可以看出美国也在做危机的管控。那我觉得我们台湾自己要去学，就斗争啊。是有硬有柔啊，你也不能一直都当这个北风，有时候呢你要当太阳啊，而且这样子呢，刚柔并济啊，大概还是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战略了。美国跟欧洲还有一个不同，欧洲跟亚洲还是不同。亚洲基本上哦，像日本啊什么都很亲美的，欧洲那些国家其实没有一个是心里面亲美的。讨厌死美国人，而且看不起美国人。对，你认识欧洲人，谁看得起美国人啊？没有一个人看得起美国人啊！我在美国公司做事，我们欧洲有总部，欧洲那些德国、法国、什么意大利、荷兰，看到美国人就他妈程度很低啊，那素质很差。欧洲人看不起他们，之所以组成欧盟，就是希望集合起来对抗美国嘛。美国也知道啊，知道这个他怎么看得起我呢？所以呢，基本上他们其实中间是有他基本的矛盾的。休息一下再回来。以色列。住得安全，活得平安。一人一点力，爱就大无限。好，今天有一个新闻啊，媒体说新头壳了，说川普被枪击后，赖清德指示对美国全面押宝川普，他会当选啊！哦，民进党否认了啊，民进党说没有这事情啊。那另外呢，这个媒体说赖清德下令美国大选全面押宝川普，总统府驳斥，我们不会评论美国选举，他没有评论啊，他只在押宝啊，哪有什么评论呢？哦，上次民进党都要支持川普啊，不是吗？哦，然后呢，这个赖清德说要建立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国台办回应说，赖清德罔顾历史、罔顾事实、罔顾民意，三罔顾啊。那另外呢，这个
外交部说不要恶意扭曲我们啊。那另外呢，因为赖清德从头到尾都是台语，别人就讲说，其实民进党现在里面已经很多种不同的成员，客家人也不少啊，还有一些外省的公职人也不少啊。为什么不要用一个大家都听得懂的话呢？那这边是说年轻人恐怕也听不啊，尤其北部的年轻人哈，听不累的共享哈。那苏起说台湾自救，因为现在美国不可信啦，哦，不管谁都不可信，所以呢，两岸还是要对话吧，就不能不对话吧啊。那另外呢，这个苏起是说，不管输赢，美国都是乱，川普赢美国也乱，川普输美国也乱，川普赢那就一定乱，川普输他不服气，搞不好再跟你搞个乱。那他苏起说，民进党好像有准备了没有？到底有没有准备这事情？台湾难道只能任人宰割吗？哦，那另外呢，这个大陆的这个专家了哈，这前社科院的这个所长是说，赖清德的就职演说，加上美国是要把台海变成地狱，无人机遍布台海哈，把它变成一个地狱。他说呢，台海压力会加剧哈。那另外呢，民进党说要办一个国安营队，要模拟美国大选以后台湾面对的政经状况啊。老沈怎么看？我觉得他当然要这样做了，显得他有事可忙。但是我觉得民进党哦，就是说不要固执的偏守他传统一向的看法。如果这个态度不改的话，你办太多的共识营啊、什么训练营啊都没用哦。那民进党讲白了，他就是没有老美，他晓得台湾撑不下去，所以他不敢押宝。他怎么敢押宝呢？美国人不管谁执政，他都怕哦，他都听话。哦，所以这种传言我都不太相信。说赖清德给他们讲说你们要押宝这个川普，我也觉得这个不可信，因为台湾没有这个怎么押嘛，押什么？台湾没有这个本事。但是反过来讲，就蓝的这边，比如说你的好朋友苏起，啊，苏起昨天跟苏宏达就台大社科院一起开会，我觉得苏起的讲法啊，就是很接近马英九的讲法。但是呢，我觉得苏起的讲法在台湾没有市场。为什么没有市场？他说美国是不可靠的啊，美国随时可以卖你的，这个你的最好唯一自救的办法就是你要两岸沟通，你要跟他打交道。这一点哦，我觉得像苏起这帮人啊，这帮人在台湾现在为数还不少，就是对方的条件让你谈不来，就是国民党执政也谈不来。这个是哈，还有呢，我必须讲，今天国民党跟民进党的存在价值，就是老共的态度跟老共的存在。因为我一再强调，在本节目我一再强调，不管你信不信，习近平很多机会都讲说，25年内我不打你哦。啊，现在 Austin 那个黑人，拜登忘掉他叫什么名字，拜登说，说那个黑人，那个黑人就一直讲，就说真的打起来我有优势，我赢你，但是呢。非打不可的话，很惨，但很惨，你比我更惨啊！所以非打不可的话，美国不惜一战。那老共聪明得很啊，老共是说我不打，25年不打，因为我不跟你平手的时候，我打干嘛？那我问你如果去问老美说，那你到底对台海是战略清晰呢，还是战略模糊？你真的问他，他模糊。他一定讲模糊，你模糊的话，习近平怎么看得这么清楚呢？所以讲白了就是清楚。我跟你讲，但是你问他，他就模糊，所以不会打嘛。但是我觉得民进党这种最大的没有弹性的地方，明明知道他不会打，还有明明知道没有他的存在，你活得不会这么爽快。但是呢，为了选举，他就编一些假象啦，编一些这个谎言呐，来让老百姓说没有我不可，就是因为我的抗中，才有我们今天的存在。抗中这个牌非常好用啊，还可以用很多年啊，所以这一点是国民党要破解的地方。国民党这一点不破解，没有未来啊。然后这几天看到有媒体说，赖清德总统要全面押宝川普哦，这是。我其实是觉得，所有一些国际关系知识跟这个一定程度理解的人都知道，这几乎是绝对不可能的事情了哈。我不要讲别的，包括你从现在在美国的大选里面，民调上面其实基本上都还是在一定的范围以内。就算拉开了啦，我就算拉开，我只讲一个事情，
到现在，就算真的接下来川普可能会赢，甚至赢得了选举，这中间有好几个月的时间，怎么可能在这几个月的时间里面，你大辣辣的要去得罪民主党？这几乎是绝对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太多在这里面穿凿附会的事情，在那个新闻上面是不可信了啊。那至于刚刚赵哥讲到说，我们这个国安的营队或者是外交营队，其实我们不止办了国安营队，我们还办了外交的营队。其实这不是在新闻标题上面说这个我们是要用这个营队去迎战什么，其实这个营队基本上还是在民进党内部，我们对于我们自己的幕僚，我们自己对我们的年轻一代的培育的计划，不是说我今天要办一个营队，这个营队以后他们就要上战场去守护国安，倒不是这个事情。它基本上还是在我们对于每一个阶段的从政的这个年轻世代里面，我们怎么让他有更多这方面的能力、知能等等等，基本上是这个方向。那回到最后，我认为现在在民进党政府在面对中美之间的问题，其实我觉得逻辑上都不会跟过去几年差距太多，基本上是在一个我认为其实相对稳健的情境，而且在这个中美的结构下面，稳健的情境下面去处理这些事情。事实上，其实从520到现在，其实赖清德总统在国际上面，包括处理的条件，其实就我听到很多来的大使，其实是给予很高的评价的。基本上是觉得大概就是在一个稳定而且能够取得信任的概念上面来进行。我觉得这部分并没有跟预期上面差距太多。这样。如果没有押宝，我们当然是觉得很好，因为的确不宜有过多的这个倾斜或者是表态。那我们过去曾经看到美国大选的时候，民进党有中常委是直接戴了川普的口罩来开会，那也在言语上头，甚至还有游行，来表达说力挺川普这样子的这种集体疯狂的一些行为。那当然，如果说是经历过第2次的大选，那开始适度的觉得，包含因为川普也曾经说过嘛，这个我们台湾抢走了这些半导体的产业、工作机会等等，的确有一些呢让大家比较可能在这个认同上呢，可能会产生一些质疑的一些说法。所以呢，当然就是在国际的政治还有国际的关系上头，当然必须要保持适当的距离，然后呢，用一个这个观察的角度。但是从这个角度来说，我觉得相较于美国的大选，我们更应该回过头来看看台湾跟中国现在到底有没有一个交流的管道。我们看到布林肯马上就要启动他的亚洲行，他不只是到日本、辽国、越南、菲律宾、新加坡跟蒙古，他也会会晤这个中国的外长王毅。也就是说，他们的多边关系是持续的，维持台海的稳定跟区域的繁荣是他们的首要的目标。当然，他们也考量了美国的主体性，还有美国的最大的权益。反观我们呢，我们在观察美国大选的时候，到底应该保持一个什么样的态度？另外，再回到刚刚赵大哥讲到一个非常重要的新闻，原本在25号。中方跟我方要在金门去把这个渔船的事件去做一个处理，那我们现在就要问陆委会了，为什么选在这个时候要处理？而且这个讯息一开始是陈玉珍委员透露的，他透露说呢，这个两边已经协调好了，那因为碰到台风的关系，所以往前提前1天，而且我注意到这个新闻，他有讲说我方会提供慰问金。所以我想请问一下，陆委会或者是海委会这边，是不是其实已经对于整个权责的处理，就说到底是谁有比较明显的过失、为师，这样子的说法跟过去管碧玲他所陈述的是不是一致，或者是自觉理亏了，所以最后决定要返还遗体渔船，然后给予一个慰问金，这东西必须要解释清楚。还有未来到底两边要进行怎么样的一个交流？如果说美国跟中国的对抗如此的激烈，我们又是在前线中的前线，难道我们不应该有一个适当的交流的一个管道吗？还是说永远要透过这种事后弥补的方式，或者是冲突极端化了之后，然后再做亡羊补牢的行为？我觉得这是必须要观察的。休息一下再回来。